时间过得很快，今年已经是我们的第九年了。从相识、相知、相爱到组成幸福的家庭，我们一起经历了风风雨雨。见到你的第一眼，我就知道你是我想共度一生的人。在迎接我们即将到来的第十个年头，我准备了一份七夕礼物，它的名字叫一见倾心，就像我当时初见你一般，一见倾心。哇，我觉得这个就是非常羡慕的，令人羡慕的一对夫妻的。希望你们可以长长久久，白头偕老。